这个各位法师大德啊，大家午安。啊，今天这个因为有个转档的，那个还没转好，那我们呢也有一份讲义，那这个讲义现在大家先稍微看一看。这个讲义为什么会有这份心理学的一个讲义啊？这是因为我在研究唯识学的时候，我就去也同时探讨这个西方的这个心理学啊，现在的心理学。那么心理学跟我们佛学、唯识学有什么不同啊？有什么相同？他的那种思考的方式，跟我们佛教的思考方法有何不同？啊，当然你可以用一句话就结了，要分析也很多可说的。那我现在呢，就把心理学有一个叫做心理自慰机转，啊。这个心理自慰机转呢，就是这边有个 defense，就是保护自己的一种那个。那么这个第一个叫潜意，什么叫做潜意呢？就是把我的一个欲望把它压抑进去。比如说，我很好钱，但我口上一定不会说我很爱钱，一定说啊，我讲得很漂亮，啊，都是为了服务大众或者怎么样。反正自己有一些难以为社会接受的，或者道德，或者是社会的这个形态，啊，难以接受。那么这个呢？是有一个这个叫做心理学啊，有这个好像这边没有把它列下来啊。我们一般来说啊，有三种我。那个可能话，各位听过那个三种我吧？这个三种我，一种叫本我，又叫做原我，那么英文就是 ID，就是 libido，就是一种原始的欲望。比如说，小孩一生出来就会吃喝拉撒，
这个食啊、眠啊，生理上直觉的啊，男女的情欲啦、啊，都是属于本我生理的，所以我们这边写生理的。那当我们慢慢长大以后啊，开始就会有一些社会性的啊，比如小孩很喜欢乱爬乱抓乱，可如果不碰到火他觉得也很好玩，他一碰到火哎很烫，下次他就不会来碰。那父母告诉他啊，这个可以做，那个不行做，这个会摔倒，那个危险，那个怎么样，那么怎么样，这个可以，那个不行。那这就有点社会的规范、文化的、伦理的、道德的，就是第二个我啊。我们跟同学、老师、家人啊，以及说一般到社会上，那都会有一些可做、不可做的啊。交通也有规则，法律也有法律的原则、规则。这就是自我，自我的过程。第三个呢，就是超自我。那这个欲望呢，经过了升华，我们这边写个升华啊，我把我的欲望啊，比如说哎，我很喜欢，比如有人喜欢打人，哎，我把我的欲望来运动。那我喜欢这个，把我的啊、哦，把它用在文学上、艺术上、宗教上等等的。哎，我们要爱自己的家庭，爱学校，爱国家，爱世界，爱人类，爱和平。哎，这是一种超自我的一个欲望。哎，所以人有三种我，心理学上说。说讲这种啊潜意识中有三种我，就是我们一般讲的本我、自我、超自我。那么刚刚谈到了这个潜意呢，就是压抑原我的冲动。所以什么叫原我？我有种冲动，那么我把它压抑着啊。那么这个是这个欲望的，不是转换，是压抑。哎，压抑呢，在唯识学里面把它叫什么？叫做服种子。比如我很恨一个人，恨一个人，你不能够当面跟他说他我很讨厌你啊，我会跟他应酬，那实际上我心里还有一种怨。我记得上一次就跟各位去讲说，我在禅坐的时候突然就发觉我为什么对一个人的印象很不好，因为他很像以前啊，害过我的人，我把这个东西转移到意在这里面。还有呢，譬如说有一次，我那个吃素大概六十年，民国六十几年到现在，四十多年了。当我吃素吃了二十多年的时候，有一天我一天晚上做梦，梦什么呢？梦大快朵颐，在吃那些荤菜，尤其我母亲以前素得很好的那些荤菜，什么肉什么东西。哎，醒过来我觉得奇怪，我已经二十年吃素了，怎么做梦的时候还会有这个欲望在呢？这个就是我们刚刚讲唯识学所讲到的服种子。做，刚刚写错了，
唯识学对于这些叫做福断舍三个阶段，福就是把这些降伏的不去啊，不去做，比如刚刚说的不去吃肉，也不想吃了，哎，可是呢只是服了现行，没有做这样的业，没有做这样的事，可是啊，这个根深蒂固的那个种子，假设有一天，假设我们说假设有一天啊，你被饥饿到没东西可以吃，你饿很久，什么都不能给你吃，你现在吃看到肉食会想吐，可是有一天你饿到那个样子，说不定会想吃肉，可见你这个并没有断除掉啊，没有断除掉。所以呢，这积木就是断种子，再就是舍习气。什么叫做福？今天我们这边有个茶杯啊，这个茶杯里面有一些浑水，哎，这个浑水慢慢沉淀下去，像我们以前民国四十几年在台湾那个自来水还不太多，就用水缸打井水打河水，那么就用个明矾，然后那个水就会慢慢沉淀下去，一些脏的杂质不起来了，那个叫做浮现型。可是你搅和一下子呢，它那个脏的东西跑起来，种子没断。就第二步就是断种子，第三步叫舍习气。比如说你把那个水的那个底的那个东西抽掉了，那就舍掉习气了，好像这个茶杯泡了茶，你把茶倒干净了，还有没有茶味呢？还是有，就是种子没有了，茶没有了，可是茶味还有。你抽烟的人不抽了，手上是黄的，你还是黄的，你是没有抽浮现行，种子没断，习气没舍，就是你不抽了啊，可能有浮断舍三个阶段。老师，那釜底抽薪是属于断种子的阶段？舍习气，舍习气。但是它是一进上存的。舍习气。断种子，断种子当已经，比如说一个阿罗汉，哦，我们讲辟支佛跟声闻的不同，声闻称就是阿罗汉。哦，阿罗汉，比如说他有的阿罗汉，比如说他表示很骄傲，其实他没有骄傲的心，可是他这个骄傲的习气还在，执着习气，还在，其实他没有一点不骄傲，可是我们看他还是有那个骄傲的习气，所以到了辟支佛是更，所以我们天台宗叫做更轻习气。什么叫更轻习气呢？就好像说，这个茶杯你洗干净，还有黄黄的，对不对？有时候我们还要再经过处理，哎，把茶杯弄得亮亮的，那时候才是舍习气。啊，不过一般人不是这样，因为茶壶要养茶壶嘛，要留那些东西嘛，啊，这是要留那个习气在。啊，好，这是我们俩潜意。所以说我们对于习气不是潜意而已啊，要从先服，就是说戒律，哎，我哪些可以做可以不做，我没有骂人的现行，我都没骂人了，可是你真的气的时候可能会骂人哦，那个骂人种子还在哦，恼火的时候我可能就会讲脏话出来了，
所以这就是我们所谓的潜意。所以潜意这里面呢，就是说啊，一种冲动或者一种欲望，把它潜藏在我们心底的深处，压抑在原我的冲动。那么这个其实我这边解释是一种贪爱的东西。我刚说我很好钱，但是我啊说我不好，那其实潜意里面妻子贪爱成分于是都会有。我只举一个比较容易懂的，叫做潜意。那么这个潜意的意思，在心理学上讲，你压抑进去了不代表没有事情，只是把它潜藏了而已啦。所以我记得上一次我们举了一个例子，就说啊，有个女孩到了黄昏的时候，记不记得吧，就是她心里就会有一点不安啊。那就是因为她以前跟她的男朋友在那个时候，她要出去碰到她的父亲坐在客厅，然后她心里压抑着，所以那一次呢那个感情就中断了。可是这个压抑让她心里都不安，经过了跟心理医生聊天才发觉她这个问题所在啊在哪里。像这种就是潜意识中，这我们往往都不知道。那么这些东西，那经过我们的修行，学佛修行，啊，然后有一天你会慢慢觉得，哎，好多妄念，那妄念就会发觉好多东西，哎，这个在这个。《圆觉经》里面有一个成语啊，叫做觉世凡动，就刚刚修行的时候，就是说我们都有，比如说禅坐的经验，静坐也好，禅坐也好的经验。你一静坐，哇，一大堆问题，一大堆的妄念都跑出来。平常好像没有，平常没有不是没有，像浑水，什么都看不见，不觉察。可是你一静坐的时候，哎，你就感觉哎，一大堆的问题，那个就是事，就是说，修行的刚开始，啊，有人说哎，这个是进步，这是一种觉照。觉照到是在烦躁不安的在动的，所以我们的禅坐也就是我们后面会谈到这个啊，所以我们所以这边有很多名词了，什么潜意识、原我的冲动啊等等，如何如何啊这样子。比如说一个小孩，很多小孩不大愿跟大人在一起，为什么呢？跟大人在一起，比如说吃饭要怎么吃啊，哦，有一大堆规矩，你都不没有做，那父母亲就当场会指责他，就他以后我不要跟大人出去，也不要跟大人在一起，我自己跟我的朋友在一起，因为他那些东西都潜意在他的我们讲阿赖耶识里面。阿赖耶识是藏种子的，啊，这是一个种子。种子就是种子是什么？种子是一种能量，啊，比如我们看这些字，都看得懂啊，中文呢，啊，因为我们阿赖耶识也从小就学过啊。如果今天我们修一个俄文，如果我没有学过的俄文，哎，我们不知道是讲什么，因为阿赖耶识没有，产生不了作用。哎，我认识一个朋友，一看，哎，认不认识？一看他，因为我有印象，就是有种子。同学，啊，或者以前学过的东西，经历过的事情，都会有留在潜意识里面。
遇境逢缘就体现出来。比如说，哎，今年三十年同学会，啊，你看到啊，好久不见，怎么样？你还有印象啊？那都是种子，就是都是潜意在里面。那同学，比如说，哎，以前跟你很不好，嗯，有时候也许你会淡忘了，也许你还有很深的那个，啊，如何如何，那都潜意在里面。这是第一个潜意。第二个是否定，不敢面对现实而予以否定，如掩耳盗铃，眼不见为净。啊，什么叫做否定？我记得以前看了一个美国片，战争片，就有一个老美他在打仗，他一个非常好的朋友啊被打死了，他就背着他的朋友找医生去，给他流很多血，可是医生说他死了，他就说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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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可能死的，一直背着他，那就是说没有死。为什么？因为他不能承认说我这么好朋友这么好好的会死掉呢，他不能接受，不能接受怎么办？就是否定嘛，这就是否定，没有发生，不可能啊。那这就好掩耳盗铃啊，哎，眼不见为净嘛，哎呀，现在收拾有很多到外面吃路边摊，哎呀，眼不见为净了，吃进去没有？哎，吃进去了，但是眼不见为净，哎，不干不净吃了没病，嗯，可是哎，看着等的吧，这果报在后面等着，哎，对，后面还有很多报在后面。好，这里就是说执着所爱的人事地物而以反面的方式表达出来啊，那么这种就是叫做否定啊，是一种自欺欺人。那么这种心理有时候当事人本身都蒙蔽在内啊，这种否定的，比如说我再举个例子，比如说我的英文不好，我说我很爱国，所以我不过洋奴，所以我英文不好，哎，这个很合理化，其实是我实际英文不好，但是我会找一个非常堂皇的话来掩饰我的那个心理，这种叫做隐藏啊，隐藏，就是属于负心所的一种特性，不属负心所，负就是隐藏啊，隐藏自己的不行。第三个就是隔离，用间接的方法来把一些不好的事情、忌讳的事情、不幸的事情或者羞于启口的事情，比如厕所约禁房，厕所本来就是染房嘛，那我们说禁房啊。那过年的时候打破东西，对吧？啊，岁岁平安了，这样。死亡不说死，说往生，上路升天坐骨啊，因不明原因多属痴，但是呢若以一种善意的安慰他人则为善心说，所以这个不是一定的。有人说，比如说别人家有一些什么事情，说哎呀亡者亡矣啊，一切就安好了啊，那我们生者安，亡者也安，这安慰别人也很好啊。某人好走啊，啊，我有时候看有些片里面说啊某人好走，就这个话也是很好，好好走啊，我离开你了，好好走，走到另外一个地方啊。所以这个呢人心微微，很难说是怎么样。下面转移就是把
发泄的对象转移，或要得到某种慰藉，如啊孩子吮奶嘴手指，以取代对母亲的依赖。因为孩子都要依靠母亲呢，可是母亲不在怎么办？他就吮奶嘴，吃自己的手指。有的时候思考问题呢，借着咬鼻头、抽香烟为媒介转移，或者喝酒，啊，这是转移。或有人以握拳头转移心理的情绪的愤怒，啊，或因慑于长官的权威，把不敢发作的情绪转移给下属。军队里面常会有师长骂团长，以前还有骂，比如说旅长，旅长就骂团长，团长骂营长，营长骂连长，连长骂班，骂排长，排长骂班长，班长骂兵，啊，大家转移，啊，这种一种方式。当然，这个转移也有好，也有坏的啊，看，怎么去用它。这个，譬如说，古人啊，有的人是李白啦、杜甫都是借着喝酒来写诗。梁启超先生，我记得他很喜欢怎么样啊？很喜欢吃瓜，吃这个花生米，还是想做文章就吃花生米，在构思，然后构思完了，把这个花生米一推，哎，下笔千言万言。这也是一种，有的人就蒙头大睡，啊，就是找灵感，啊，灵感一起来，把被子一掀，灵感就来了。所以你说这个转移，所以我们说心理学要去分析它，是很复杂的，是很不容易，啊，你这样。我记得在有一个宴会上面，啊，这个宴会呢，就是某一家的孩子结婚，结果因为这个孩子他们，两位男女啊，新郎新娘都是基督徒，就请了一位传教的牧师来帮他们讲几句话，来祝福新人。这个传教士就滔滔不绝就开始传教了，可是在座的里面，这个新郎的父亲，他都不信基督教，他信别的教，新人就很不高兴，很不高兴就出来，就开始发难，说你这个话讲那么多干嘛？啊，这个不是在这个传道了。刚好这个时候，突然有另外一个这个请来的贵宾，拿了一个电报，那时候还有电报给他，来祝贺这个新郎新娘的。某老，你的你他一看，看完了很高兴，坐下了。就是转移了，啊，把他注意力转移一下，有的时候小孩子，你比如他干什么事情，啊，他比如他要吃糖啊，干什么，他会执着他所要的东西，那大人有时候拿别的玩具什么东西把他取代一下，让他忘掉他刚刚要做些什么不该做的事情。这个都是属于一种转移的一个作用。好，第五个外射，是把自己的想法观念投射到别人身上，
啊，如狗衔骨头，见水影，以为别的狗要抢骨头，啊，这样子。所以呢，哎，就是说，哎，狗看到水里面有个狗，其实就是他自己嘛，也有个骨头，嗯，他就汪汪一叫，那骨头就掉了。啊，嫉，这就是贪心所嫉，嫉妒人有骨头，疑，怀疑别人会来争，啊，三心所各一份，或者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这属于疑心所。那么，庄子里面有个很有名的故事啊，就是说，惠子跟庄子游于濠梁之上，啊，就看见这个庄子就说，啊，哇，这个鱼真是很逍遥自在呀，啊，就这个惠子就说了，子非鱼，焉知鱼之乐？你不是鱼，你怎么知道鱼的乐？这个呢，是我见之外色。我认为，啊，鱼很快乐，这是我的主观来说判断，而有这样的一个看法。那么，可是这个公案呢，啊，就是。如果我们从哲学上来看，可能有很多的解读法，啊，有很多的解读法。怎么样解读呢？就是说，惠子，我们也可以说，惠子是个二分法。我跟鱼是二，你不是鱼，你怎么知道鱼快乐？可是如果是庄子来看呢，他是天地一我，兵生万物以我为一了。我见青山多妩媚，量青山见我亦如是。苏东坡说的溪声尽是广长舌，山色岂非清净身。这就是他是一个天人合一，是一种跟内外和谐的一个观念，所以他认为说鱼很快乐。所以这就是一个哲学的命题了。啊，这有可能是哲学命题。所以呢，你从心理学来看，从哲学来看，某些问题很难这个一概而论，用自己的某些主观看法来。好，下面合理化。把无法接受为自己接受的事归诸他人，如自圆其说，自我安慰，是痴，不明失败的原因；慢，不愿悉心认过；富，隐藏失败因素，各一份心所。这个我们先看后面啊，这个酸葡萄的心理，自己吃不到的，却说它酸，啊，明明自己功课不好，却自己，啊，看得开，却说自己看得开，因闻成吉思汗，却说爱国，不愿做亡国奴，故不想学英文，啊，酸葡萄，看到。别人这个比我好，我就觉得我对那个没兴趣啦，啊，这样子的，这就是属于酸葡萄的心理。那么，所以说是属于痴，啊，痴。那么，如果说是真正这样讲，那当然就不属于这个心所了。
田柠檬的心理刚好相反，自己对于得意的事情往往就夸大它的效果啊。如果英文好了就说英文最重要，就完全忽略其他学科的有重要性，是属于骄慢。说这个问题啊，这个问题很好。我们拿这边来看，我们可以说这三个境界，我们用现代的语言可以用三个字来表达，身心灵。身是生理的，把我们的气血都属于生理的，心就是这里讲的心，不是佛教的心，情绪，emotion， 灵啊，灵的是 heart， 是 mind， 是 soul， 是吗？就是比较高的灵性的东西。按照这些的，包含瑜伽他们的修行方法，包含佛教，它是必须。你看我们看佛教有调饮食调睡眠，本我生理的人睡眠饮食，谁没有睡眠饮食？可是你要好好的掌握你的睡眠饮食，吃得好，不要吃瘦水油，睡得好啊，调饮食调睡眠，然后调身啊，身就是包含年轻到啊，上网肩颈酸痛啊，哇，五十肩呐，什么都会来啊，什么毛病都会出来，对不对？调身，包含打禅坐的时候，调身体，这个包含了，有人说筋正骨柔，气血之流，百病不生。我们现在很多气血不调，运动少，早上太也很少，他晒太阳，每天吹冷气。所做的都是现代化的东西，那都是违反天然的东西嘛，就身体嘛，生安道隆啊。后面就是灵，调饮食、调睡眠、调身、调息，调息跟我们的气脉，我们为什么生气？我们为什么情绪跟气有关系？我们的身心健康跟气血也有关系。那最后就是调息、调心，最后是调心。那么这些可以说是一种升华，是身心灵兼顾的一种升华的方式。那这里面就有很多的这个学问可讲了那么按照他们还有。我们身体的有，这个所谓的，有这个腺体啊，脑下垂体什么，这个腺体啊，三脉七轮呐、什么什么，这个，然后影响我们的荷尔蒙，影响我们的情绪啊，这些东西的调整可以帮助我们的身心的一种突破。那么在道家呢，炼精化气，炼气化神，炼神化气，炼气合道，也是从身心灵。道家把我们的身体当什么？当古语叫做鼎，鼎鼎是什么？就是锅子，丹鼎派大家修炼就是心命双修嘛。那我们吃的五谷杂粮就是所谓的精气神那么这个精气神呢，精就是水的属于水，我们五脏的精华就叫做精。气是什么呢？你看运作这个气，你看血气嘛，气不顺
就会生病的。血气要，血要属于生理的，气是精神和物质之间的一个媒介，神就是灵的部分。所以当在禅坐的时候啊，就是为什么说我们的身体像一个鼎炉锅子，那精是什么？水，心属火，心能沉静下来，哎，就属火，火就烧水锅子，锅子把它烧熟了开了，就变气，就炼精化气，就精气神，是借着后天来修我们的先天的元精元气元神，回复到天然的那个状况啊，就炼神还虚，就是天人合一了。所以呢，这个瑜伽什么，你刚说泛我合一的，他们也是如此的，他们也要修那些体位法，对不对？他们还有禅坐啊，然后也讲这个气三脉七轮啊，左脉右脉这个，然后还有这些这个我们的这些身上的这些生理上的腺体啦、神经系统啦啊，这个荷尔蒙啦如何的正常啊，然后开发我们内在，就是我们内在大概我们一般人只有开发23%，再了不起人不会超到10%。那我们每个人正常人健康的人哦，可以开发按照他讲还有90%，这是我们修道要开发的啊。这样我们佛法来讲那大概是1/1000了啊，所以这是这些就和，所以呢我们看到西方像弗洛伊德已经开始讲研究潜意识，而像是杨格、荣格或者杨格，他们已经开始研究东方的丹道，哎，禅修啊，印度的这个瑜伽什么，他们都开始去研究啊。所以这个生物，这是有的是属于生物的，到最后是属于心灵的啊。那现在这些很多值得，就是说他们到，就是说西方的心理学谈到的潜意识跟杨格已经走入东方化了啊，因为他们讲的心理都是把一个动物来什么解剖啊干什么这样的一个啊，这样子，而没有谈到心灵的部分。他们讲到我们的医道也没谈到气的问题，他们也不知道啊。后来因为有针灸啦、等等的，慢慢他们开始接受到这个部分，因为人体是活的，他们解剖的是死的啊。所以这是一些很多可以带开发的部分还很多啊，值得我们去研究的。嗯，所以这就我们这边就是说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说简单的说，身心灵没有 balance， 没有 balance。 那我们修道是干什么？不管修瑜伽还是修道家的、修佛家的啊，哪一宗哪一派的，基本上的观念就是这三个要平衡发展 balance。 你光修这个也不行，光修这个也不行，光修这个也不行，这要平衡发展，这才 balance 平衡才能上去。假如修道我们不注重这个，身体不行怎么修？这个一个破烂车怎么上高速公路啊？更不要说飞机，一个破烂的飞机怎么上太空？不可能这样子。好，那么这些他们的分类几乎都是枝枝节节的问题了啊，枝枝节的问题。你看下面看底焦啊，就刚刚提过的啊，说底焦就是说过年打破了东西怕触霉头，所以就说岁岁平安之类的，不管有没有异于实际，就是自我安慰罢了。所以就是说吃的作用，第10反向，压抑原始冲动或欲望，以反向的方式表示而不自觉，这就是此地无银300两，明明喜欢的事情却表现出冷漠的态度，而有欲拒还迎的心理，所以富跟吃各一个心所属左右。我记得他这个心理学书里面就用了有一个
这个，哎，那个时候流行的歌曲叫《我的心中只有你没有他》。既然只有你没有他，那你为什么要讲只有你没有他呢？啊，比方说，一个小女孩，这个偷糖吃，然后爸爸妈回来说：“妈，我没有偷糖吃。”那没人叫你偷糖吃啊，你为什么说你自己要说我没有偷糖吃，对不对？啊，这就是反向嘛。啊，明明要偷糖吃，因为怕被发觉，所以说我没有偷糖吃。明明想要说我不想要，啊，像这种的，所以就把它叫做覆盖自己的一种想法吃。第十一是仿同，有意地模仿，如近朱者赤，近墨者黑，啊，或者东施效颦，因不明原理而为之，属痴之心所。这个东施效颦是什么事情呢？就是说西施啊，她一颦一蹙都很美，东施很美，很丑，就学西施，结果一争其丑。哎，我记得文学史上有个例子，说有一个叫做潘岳的潘安人，就是美男子，他因为长得这个很美啊，哦，身材如何如何，然后到了菜市场，那些女妇女就丢那个果子啊，这个什么水果给他，就另外一个人叫左思，长得很丑，他也拿个男子去，那妇女看到他拿石头炸他，长那么丑你还去干作怪啊，这就是仿同。仿同，仿同。还有有一次我的小孩那时候读万兴国小啊，木栅那边，有天跑回来，我想爸，我最讨厌我们班上一个某某某，我说你为什么讨厌他，他说他每次来都叉腰，你们注意三点，然后他讲的话其实就是他妈妈教育他的，说妈妈教育这些孩子啊，叉个腰，然后说你们这些小孩子要怎么样怎么样，一二三，结果他到学校呢也用他妈妈的一叉腰一二三教训同班同学，那就是仿同啊，仿同这种。第十二是内设无意识地模仿啊，或者狐假虎威而是以为得意，属痴啊，不明原理的内设，慢自我的膨胀，各一分。这边就好像说这个有一个啊刚好相反的例子，就是史记里面，不是史记，列女传里面记载一件事情，说这个晏子啊，叫管仲晏子，管晏，他晏子长得很矮小啊，很矮小，可是他呢这个有一个仆人，就是帮他驾马的仆人啊，就长得很高大，然后每一次驾马出去，因为他是宰相啊，驾马出去就狐假虎威，很得意的样子。有一天呢，他的太太这个驾马的这位他太太就说要跟他离婚，要求去。哎，他说你为什么要求去？就是他说你看，晏是宰相，啊，可是他出门入门都是常有很恭敬的样子，很虚心的样子。你只是个仆人，就拿了马威哇哇哇这个。喝来呼去的好像了不起，所以我觉得就要 say goodbye。 就后来呢这一个仆人呢，啊，就马上就很收敛，就啊规规矩矩的，不敢耀武扬威的。那晏子就说，哎，他说你今天好像这个态度不太对呀，好像跟以前不一样呀。比如他就说，哎，阿内，就是因为怎么样，我太太要啊如何如何，所以呢我就哎，他就是自我这个反省了。后来这个晏子就后来就把他介绍，不错，这个人知过能改，善莫大焉，也把他
介绍一个好的职位去了。就后来这一位璞玉的太太就在《列女传》里面有一个位置啊。很多人以为这个《列女传》是三贞九烈，不是，是他有很多啊所谓妇德，有妇德的，那么他觉得哎，这个妇德很好，可以值得传送，就把它记录，叫列就排列啊，吉隆沙西这个一个一个把它排列进去啊。讲到这边，我再说一个，就是说有一次我记得琼瑶，大家知道吗？也有人问说，这个啊，问琼瑶了，说你认为小说啊有没有教化的意义？因为他写的都是所谓的琼瑶小说啊，琼瑶小说都是那种想象力比较多的啊，琼瑶小说的那个男主角是确有其事的。我有个亲戚，他就是被那个男主角教过的，文学非常好，叫蒋仁，文学写很好。所以琼瑶是十七八岁女孩，就是对他这个啊、哦、文学很好，对他很向往，于是就窗外开始了，就很多想象力的一些。那么有人就问他说：“哎，你这个有没有？”琼瑶说 ：“No， 我这个是跟教育一点关系没有。”请问，我请跟我问各位。琼瑶的小说，看到琼瑶小说会不会受他影响？会不会？会。有人会。多少人会？大多数还是 少部分。我各位也没有会想到，我常常会想到，比如说，大家在一起，突然有一个人拿了茶杯。喝茶，哎，旁边等一下就有别人可能拿茶杯喝茶，有没有？这是无意的影响，无形的影响啊，潜意识的影响，一种暗示的影响，是不知不觉的啊。所以我这种仿同啊，你看看上次不是北捷出事吗？后来就有好几个类似的事情发生呢，对不对？那就是仿同，那就是等于无形中怎么样，近朱者赤，近墨者黑，是不知不觉的一种潜意识的一种作用嘛，就产生了啊。当然有的人会相反啊，比如说这个啊，范仲淹当为秀才时就有祭天，己以天下为己任，怎么说呢？就是说，他说范仲淹他是住在一个寺庙里面，叫做断机化粥，粥就是小米粥那个粥。断机化粥怎么样？就是很辛苦啊，穷秀才啊。那么那个冬天呢，那个一个羹，就我们所谓的羹啊，那羹，那么就化这样化的，哎，每一顿吃一块，很辛苦啊，读书很辛苦。所以他因为辛苦，他就想到说，就像我们佛家一样的，烦恼即菩提。我将来成就，我绝对要救济天下的读书人，不要像我这样。像杜甫也是这样，杜甫也是，各位不要看杜甫很有名，其实他很穷哎，他很穷，啊，这个朱门酒肉臭，也有动世骨，所以他说。安得广厦千万间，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就是说，有很多的广厦就是好像国民住宅，能够让天下寒士，就是读书人都很穷啊，来庇护他们，每个人都有这个都有房子住，不是无可挖牛。所以这个是刚好相反的，就刚说，哎，有人会影响，有人是反面影响，有的是正面影响，一般人不会觉到了。就是学人家坏的，会觉到人说：“哎，我刚好相反，烦恼即菩提。”像《华严经》里面都有说，我们众生因为佛看见了生老病死，所以他看：“哎，我不要生老病死，一切众生也不要生老病死啊！”就刚好就是相反的，小人跟君子，
智者跟愚者差别在哪？底家就在这个地方，有所差别的啊。所以这就是我们讲的说潜意识，潜意识就是说修行人或者是这些君子，他有觉照力，他有一种觉照力，他会把这个觉照力反省到自己身上，反省到别人身上。我不喜欢这样，我也希望大家不都不一样，我喜欢这样，我也希望大家都这样。所以这个在我们儒家讲的就是这个字，素，素者如心也。今天我当的长官，我今天比如我看我的长官，哇，耀武扬威，哇，如何如何，大部分人都说我今天当了长官，我是媳妇熬成婆，我也耀武扬威，大部分也都是这样。很少人说哇，长官是非常那个，有一天我当长官，我就不要像那个长官那样，我就要很虚心的谦和的，我对我的属下很好。那这就君子小人不同咯，就是差别在古时候君子，或者我们讲高僧传，像哎就是不一样啊。所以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很多心理的一个状态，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所谓的升华超自我啊，王阴所谓的若犯时时当愿众生，法喜充满禅业为师，就是把一个生理的欲望把它转换升华，所以这个心理的升华啊，好，所以这两个啊，一个是内摄，一个是仿同，这两个是一个知道，一个是不知道的。好，下面是内化。退化为原始的心理反应，如以哭来解决问题而毫无办法啊，这是一种退化，希望得到同情，于事无补，俱属于痴心所。不过我要话说回来，就是说好像说哎，一哭二闹三上吊，可是在心理学上也有另外讲法，有的时候啊受到了委屈或者如何，哎，用眼泪用哭可以把情绪缓和掉啊。那男性的话就是压抑进去了啊，有时候不一定好啊，怎么样去转换它，当然是一个就是刚刚说的升华啊，是最好的啊一种方法啊。那么宗教文学艺术都是属于那种的。好，我们再看这个啊，就休息。幻想如灰姑娘的梦幻，或幻想自己的啊，如孙悟空般的神通广大，只是痴心所的作用。但是呢，当这个幻想来说啊，幻想是指不切实际的幻想。就说哎，我们想成佛想成圣，这是不是幻想？他可以做到，可以按部就班去做的，那当然就不是属于幻想了。任何的事情我有步骤方法能够达到，不算是幻想啊。只落在幻想之中，当然就是属于这种了啊。好，到这个地方我们稍微的休息一下。